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兆兴。那么今天呢，我们要来谈的议题呢，是最近非常热门的话题它不是鲑鱼，也不是立委的这个分租它是我们的藻礁公投。为什么呢？因为今天我录影的这一天，刚好就是藻礁公投连署70万份，我们的潘宗正潘老师送件的日子。那我们看到这个整个藻礁公投的过程是一个我们非常值得来 study 的一个案例。为什么？因为它非常的特别。第一个，它是公民团体所发起的。那么第二个，其实在藻礁公投发起的初期呢，它的共鸣是有限的它可能是一个非常高理想性的诉求就是我们桃园的这个藻礁因为盖的第3接气站有可能受到破坏的危机。那么虽然有这样子的一个诉求，但是呢，它在联署的初期是速度比较慢的。那么因为这个样子呢，所以潘老师呢到社会的各界不分朝野的寻求政党或者是社会知名人士的宣传的协助后来包括也找到了名主持人赵少康赵大哥，他在节目上面做这样的呼吁。那么呢，包括国民党的主席江启臣呢，他在脸书上也公开了他加入联署的照片。那么呢，因为到这样的一个阶段反而引起了这个执政党的紧张那很多人都说，这个藻礁公投到后来是不是有政党介入的痕迹？但是如果有政党介入的话呢，那介入最大的政党其实叫做民主进步党，只不过它的介入是反效果。那很多人会以为或者错误的认为是因为国民党在后面敲边鼓，就让这个公投就过了。但是实际上呢，就连我们知名的老师人渣文本老师，他在这个苹果日报的投稿上面都提到说，后来的联署呢是直线性的往上成长但是呢，在联署书的份数里面，以国民党的公投摊位里面呢，最多就是几千份而已。但是呢，大部分一天几万份送进的是藻礁公投的总部，而且是用邮寄的方式。换言之，它并没有透过政党的系统去加速那这个关键点在哪里呢？其实在于民进党它应对的方式呢，太过依赖过去成功的空战模式。空战虽然成功，但是是负面的方式所谓的负面方式，就是利用抹黑或者是抹红对付政治攻防敌人的模式，来对付以前呢在环保议题上面呢共同携手几十年的伙伴。那么这个样子的做法呢，包括第一个包括我们有这个过去网络的名人在网络上公开指控这个潘宗正老师呢，他有拿过这个台电的这个7000万，或者是说7000万的来源不明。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在私德上面或者是说在潘宗正老师的脸书，在这个过程中也因为被人家恶意检举可能被关掉账号，或者是脸书留言有所限制。甚至有人呢去质疑说，潘宗正老师呢过去呢曾经加入反联改的阵营就是把他抹成国民党的同路人，甚至是呢中国大陆的同路人。可是这样的做法呢，反而引起了反效果。为什么？因为这些人过去曾经是你的伙伴。那么呢，很多呢，过去积极联署这个藻礁公投的好朋友，其实是在学校里面很多关心环境的，甚至是一些比较左派的大学生的朋友，而他们加入这样的联署的期程呢，不是1天2天可能是1年2年只是到最后这个藻礁公投要进入我们讲说送件的时候，才为大家所关注但是实际上他们经营非常久。所以反而这样子的一个事实，导致了这个民进党的空战受挫，反而激起了更多人呢要来联署，所以呢冲上一个高峰。那么到最后的后期呢，民进党发现势不可挡的时候，现在改变策略第一个就是说，拿现在呢黄世修先生正在推动的核四公投来转移藻礁公投的焦点。但是第一个呢，因为黄世修先生他有他自己的理念我们跟他也是很好的朋友。但是今天这个公投其实并不是国民党发起的。那么民进党呢，在这几天的脸书连蔡英文总统自己都跳下来，不断的说国民党的核四公投一直把这个当成是国民党在主导。但是呢，民智已开，稍微有正常的认识或者正常认知的人都知道，这个其实是公民的运动。那这样子的做法
那么对于环团眼里面来讲，环团当然有自己的价值哈，但是国民党对于核四公投是开放的态度。好，国民党执政时期呢封存了核四，那么认为应该要透过比如说公投等等形式，让人民决定是否开放，那最后的结果就接受。那环团呢最在意的部分哈，在这个送件70万份的时候，他们的语言非常的点出其中的奥妙，就是希望蔡英文总统以及执政党要面对过去所编造的谎言哈，他们用谎言2个字哈，去仔细的研究替代方案。这句是非常有学问的啊。为什么？他所谓的谎言是什么？就是民进党不断的去制造一个没有替代方案的印象，似乎早教保存住了，就不能用其他的方式来保存来发电哈。或许只有打开核四哈，但是国民党没有这样主张，环团也没有主张。环团是认为执政党是利用这样的方式甩锅给核四，那实际上呢，包括麦寮的相关天然气发电，或者是接气站的营造，或者是台北港的方案，或者是协和电厂的方案，都是替代方案，但民进党却选择不面对。所以基本上，民进党甩锅给核四的这样的一个做法，对于环团来讲是不具有说服力的，甚至认为是平行时空，甚至认为是逃避真正的问题。就算甩锅给国民党，就算国民党的政党形象依然的不好，但是民众的疑问没有解答的时候，是无助于民进党度过这次公投危机，也无助于民众对于这次公投的参与感会下降，或者是不那么踊跃的。所以我们在这边提供给民进党的建议就是，正视能源配比失衡，正视早教应该给予替代方案等等这样子的一种危机跟人民的疑问，才有助于执政党在面对这个公投的时候，可以平息人民的疑问跟怒火。